我刚才亲眼在城门口看见他坐着马车回来的，看清楚，千真万确呀！和他在一起的还有一个女的，哪个女的？来说清楚，哪个女的？萧玉若，你再胡说八道，我弄死你！啊，去滚！是。 义父，我出去看看。不必了。东城，哎，你知道我接下来会干什么吗？这什么啊？惊喜啊！这连招待所都不如啊！ 这不挺好的吗？要是没有什么，够住了。还好马认得路，要不然肯定找不着了。哲哲将军，大小姐，三哥，三哥，三哥姐，怎么了？一个个哭丧着脸。哲哲将军，你回来了就好了。四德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大小姐。 我不要遣散费，你就把我留下吧。我吃的不多，睡觉打地铺就行。萧家多我一个不多，少我一个不少。我求求你了，大小姐。什么打地铺啊？什么啊？什么情况啊？林三，我们萧家没钱了，你再也去不了我从来没有去过的庙宇坊了。没钱了？大小姐把房子卖了，其他的家庭全都遣散了。 大小姐，我们可不可以不走啊？我舍不得。是啊，大小姐，我们都是萧家的人，我们不能走啊！大小姐，我不想离开萧家。大小姐，留下吧。萧府已经不是原来的萧府了，你们都回去吧，都走吧。 我们走吧，表姐。我们走了。再见，以后常联系啊。 多保重啊！注意安全！再见，走了。哎，要不我们最后再嗨一次吧？好啊！好啊！你的美又会忘得跳，你的嘴又坏坏的笑，上一秒唱好，下一秒拥抱。 你的幸福加满快乐的料，为你哭是因为你胡闹，为你笑是我为你骄傲，一点任性撒娇偶尔跑。只要你给我一个爱的红包，绝对让你傲娇。你就是我最爱的宝宝。 天上的雪地上也能找，爱天爱地爱的不老不老，拼尽洪荒之力陪你到老。你就是我最爱的宝宝，天高地上难得那么巧，你我真心真意对我好，拼尽洪荒之力陪你到老。
拼尽洪荒之力陪你到老，你就是我最爱的。